理由啊。微笑的力量在心中荡漾，快乐的旋律在耳边回响，幸福的感觉如阳般温暖，让我们一起分享这份喜阳。微笑是最美的语言，快乐是最好的陪伴，幸福是最珍贵的礼物，让我们一起传递这份美好。微笑的脸庞如花朵般绽放，快乐的心情如鸟儿般飞翔，幸福的生活如